属七和弦的组成音是根音大三度、完全五度，还有小七度。现在我在指板上的第六弦任意指定一格是根音，大三度就在第五弦降低一格的位置，小七度就在第四弦跟根音同样格数的位置。在这个弹奏的执行里面，我把五度音先省略了。现在我用第六弦的第五格 A 为根音，弹出来就是 A7。各位可以看到画面中，我用无名指按住小七度，用食指按住大三度，用中指按住根音，听起来是这样的。现在我把根音改为第六弦的第七格，这个音是 B， 弹出来的和弦就是 B7。大三度跟小七度的相对位置是一样的。现在回到指板的图，我把刚刚的大三度提高一个八度音，变成在第三弦。这一个和弦一样省略了五度音，它的最低音到最高音的音程超过了一个八度，这样的和弦叫做 open voicing 的和弦。用小指或无名指按住大三度，用中指按住小七度，用食指按住根音。根音一样是第六弦的第五格 A 这个音，所以这个和弦是 A7。我现在把根音改到 B， 就变成 B7。现在我要把刚刚被省略的五度音加回来。五度音与根音的相对位置是在同一格，但是根音在第六弦，五度音在第二弦。由于这个和弦的最低音到最高音也是超过一个八度的音程，所以这同样是 open voicing 的和弦。我用中指按住第二弦的五度音，用无名指按住大三度，食指按住第四弦的小七度，拇指则勾住第六弦的根音，根音一样是 A， 是 A7。现在我用一样的相对位置，但是把根音移到第六弦的第七格 B， 这个和弦是 B7。